要时刻留心。你要干什么？不买装备是吧？他想多打一个多兰盾。我在火中找到了我的憎恨。就小兵全部没吃到，没钱打装备了。才两分半钟，打了个多兰盾。就为了贪这一瓶药，然后漏了一大波线。是少补一大波线，不是漏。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嘛。更多火药。水中重生。哎，我的兽没丢他，他这个车他吃不了。伊利亚再回去。我要一路看着比尔吉沃特。啊，已经死了，把他闪现给逼出来，高闪就行。掉在杀手码头上。去，不要恶心他，回来。又一个！你的妈的，亚历克！哟 ，sorry， 不会忘记仇恨。sorry， 好好好。我打不了。嘿！不用麻烦了，不用麻烦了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这男枪是谁有？就把那野怪给他吃光。我拿三个人头，我凭本事拿的人头怎么了？哎，我凭本事拿的人头，你就要沾兵，我怎么这样子的呀？仇富是吧？我这是，我不是出国留学，是出国教英文。蓝刀要了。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。哎呦，还是中了吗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。又一个，谢谢你。正义，正义的敌人。别喂了，别喂了，真的饱了，真的饱了，别喂了。吃的饱啊，吃的饱。怎么叫装起来的？我靠！我打个游戏拿个莎莎装个逼都不给装吗？哎呦！要是没打过就使劲搁那喷。打过了，拿了人头了，装逼都不给装。我要是抑郁了，我第一个就找你。我跟你讲，你别跑，我太过分了。莫有钱呐、啊，大哥。我输。哎，完了，好像没死。不好意思，我不该对我的伤害有所怀疑。我要和他们消遣一下时间。吃点杜神。不要有侥幸心理。侧行太多。
就一个字，摔，就一个字，我只说一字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怎么一下就倒了呀？有墨笔，多大仇？言语毫无意义，血肉才有。我看到你了，你就别想跑。腰子砍出来，当心炸药。干得好，你这是干什么的呀？What the fucking doing? 烧吧，哎呀！把残忍带给所有人。更多火药！干什么？我他妈问你干嘛？好像没死。背叛就像在伤口上撒盐。哎，我 Q 下没死，没先攻。天空应该死，破下阵了，大哥。你干嘛？哎呦，我操！左下角吃宵夜，吃饱饱还能给主播卡一个牌子，一毛钱卡一个牌子还有机会中宵夜。为什么要开我的牌子？因为主播女粉特别多，你们挂我的牌子，我的女粉看到，哇，她也是挂记者的牌子啊，跟她聊聊天吧。又万一她又成了你女朋友，又万一她又是个白富美，从此走上人生巅峰，迎娶白富美，出任 CEO， 就差一毛钱。我已经开了30个小号了，你们。没有出错装备，就想这么做。值得纪念的胜利。啊！
三那桶没暴击好像。哇，他滑铲到我身后去了，不然我这一桶他死了。嗨，好像一路砍回比尔吉沃特。干嘛 ？What the fuck？ 妈的，服了！记住是水友的 ID， 下次不要让他上车，他只会当我的。老不暴击呀、啊！